者许国珍台中报道，根据官方资料显示，中彰投 O 型血液的库存量只剩3.7天。立委黄国书、市议员郑恭进、何敏成、秀义国小家长荣誉会长周建行、和丰慈善会顾问翁俊南等人，今天特别与便利商店、台中市后车头发展协会等民间单位合作，揪团到秀义国小挽袖捐热血。根据台中市卫生局最新官方资料显示，台中捐血中心平均每日需1500袋的各型血液，主要供应台中、彰化、南投3县市600多家医疗院所病患使用。然而目前仅有 AB 型血液库存量8.2天，符合安全库存标准值7至10天，其中 O 型血液的库存量甚至只剩3.7天，为呼吁民众踊跃捐血，明代发起捐血活动，现场除准备200杯热腾腾的咖啡、知名油饭，多位明代服务处人员也纷纷挽袖下场，加码为热血乡亲提供补血小物，并致赠抗空污口罩等多样礼品。立委黄国书表示，以往捐血一代救人一命是一句朗朗上口、众所周知的捐血标语，但以现今医学发展观点来说，其实捐血一代可救人好几命。目前医疗输血的技术不再只是输注纯血，而是以血液成分疗法，依据病人不同需求给予所需的血液成分，呼吁大家踊跃捐血，能够帮助更多的伤病患，更能提高疗效。市议员郑恭进则说，许多罕见疾病的患者都是常见需要定期输血的病人，自己所接触的服务案件对象中就有一群白血病的孩子，因为造血功能异常，只能定期输血，有的一周需要高达2至3次，必须等到有符合干细胞移植的人提供才能治疗完全，甚至像是花莲赈灾的无偿血库，必须提早做好准备才能防患于未然。